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咳嗽。哦，咳嗽。我看看那个进件，现在看到，夜里的进件，夜里的进件啊，这样，好像突然就晃了，晃得很了，突然很晃啊，之前不晃啊，突然很晃啊，然后感觉那个键的下面呢，键的下面有动静了，就是我们原来所说的安上那个平台。托盘的一个，对，正在安上那个托盘，按照托盘的时候晃的，晃的，晃的那晃啊，晃的时候，晃的是气流啊，在冲击你的鼻子那带，哦，你说哦，我知道了。哦，我知道了。啊，你们在安放托盘呢？你们在安放托盘呢？哦，他觉得，觉得你随时在上岗啊，哦，而且信息也对了啊，他就把这个信息从你身上移走了啊，移走了，